洞云垂地北风颠，装点江湖浴雪天。我亦随身有蓑泥，幸来同上钓鱼船。这是宋代词人李光笔下的大寒。冬日极寒，天上的云彩像被冻住了一样垂在大地，北风呼号像要颠翻大地，天就要下雪了，江河湖海静谧其中。如此寒冷的天气，李光却兴致盎然，他随身带了斗笠和蓑衣，兴趣来了，和朋友一起上了钓鱼船。在寒冷的天气中，在雪中还想着钓鱼，原来再冷的天，再大的雪，也不能浇灭心中的热情。若你决定灿烂，山无遮，海无拦。